欧盟委员会将放弃向中国企业竞标罗马尼亚光伏园区的调查。欧盟委员会公告指出，由于参与竞标的两家中国企业隆基绿能和上海电气的子公司已经表示会退出竞标，因此结束调查。欧盟4月初根据外国补贴条例启动，对相关企业的调查，涉及竞标罗马尼亚一个110兆瓦的光伏园区，也是第二次出现中国企业因为欧盟的反补贴调查而退出项目竞标。欧盟2月曾经向中国中车子公司竞标保加利亚电动火车项目启动反补贴调查，随后中车宣布退出竞标。